你是在耳机的麦吗？你用手柄的麦呗，手柄的麦好一点。你的麦很炸，你是那种搞笑视频那种什么？我的麦很炸吗？那种一样。你再调一下。我听着是正常我感觉就是有点炸，就是炸。你把你的声音调小一点，你再说句话看看。你们留在此地，我去剥两个橘子吃。你们有人在分享屏幕吗？你要我分享吗？分享一个，我来看一个。分享了。来了。我也不上楼，我上楼干什么？我下楼了。对面有个隐身，应该狼是什么？我吃大龟了，有个吊狼，有吊狼，有银弹，有银弹，有银弹，家对面家里有银弹。你不是打600C 吗？还有银弹。不能不能，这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！我吃银丹的大龟了，吃银丹魔炮吃满了。我早就说了，对面有台银丹，一个镖狼了。我早就吃了，草开局就吃了。我过来想抓黄，被打在地上，动都动不了。这边家里这个吗？你们修鸡吧。很快的吧，人。我没把你声音关掉啊。我把你背景音乐关掉了呀，对啊，你喜欢听那个歌啊？反正不是，你玩的是他妈节奏大师是吧？我操！狗都不买，有啊。对着村子来一个距离歌，我操！打不了，
哎，煤气，稍微等一下吧。还是过去了。哦，谁他妈来了个？我操！我也吃个魔方，干嘛？富农，操，是。富农，稍微等一下，我煤气。然后有两台累积巨高的东西堆在那旁边，我没办法。左边有个人，你们自己看着办吧。哇，镖狼又落了，真恶心啊！这镖狼他妈的抓黄抓着抓着他就落了。尊者他妈的，尊者开飞机落到人堆里面去，一秒钟就要死了。把 A 点拿一下 ，A 点摸一下。你们底下那个还没死吗？我直接下来了，死了，他们家也活了，漂亮。富农还没落。漂亮，祖鲁。没落。漂亮落了，艾斯也落了。漂亮再去磨炮，又瞄着我，真恶心。艾斯快死了。你们小心吧，漂亮磨炮。我操！我他妈又吃磨炮了，还好只吃了一顿。是农办行，我去把这镖狼宰了，烦死了。啊，没动。啊！我去契格，不中。哥，反正我操，太他妈神秘了吧！少不痛。哎，为什么呀？这个人怎么这么卡的呀？没有啊，我在底下跟镖狼打架呢。不能。手在个牛子上面捂一捂就能。他妈的受不了了！我看他那射那个尖炮的间隙，他妈能不能打出来？结果还是撞出来，什么？等我十秒吧。你刚只有一千一血了，没办法。我好像一套可以满血秒这 S。哎呦喂！哎呦喂！富农在哪？啊！啊！操！这反应好快啊！这个逼！不是吧？受不了！我看到富农了。啊！我看到了。为什么他能撞出来的呀？我 N 后都能撞出来吗？前面一下硬直不是你打的，那就是。哦，第一只不是我打的。哦，第一下硬直是别人的。野人，操你妈！这个背摔有点搞笑了，是不？啊！朝我射程了，竟然！
跟者和苏开用这么功利的玩意跟我打，就开加萨西是吧？谷歌说的。这跑掉了，这快跑！哎，这还是死了。30%的阳光，什么东西啊？对面不要了，啊不。我六，你们队两个射击泛用，一个隐泛用，再加一个站在高台上的东西，你不算是阳光，谁算是阳光？攻不住了。你守在这种被窝里面捂一下，或者你找什么东西捂一下，实在不行了，实在不行，把手插进裆里面捂一下就好了。用你的那个男子的温暖你的双手。还没到下个星期四，好的。下个星期700新机，下个星期就是月底了，尊者。应该是的吧，你要搞一元旦，一定要搞一个字的东西或者是一个圆的东西的话，应该就是薯条。没，就是不知道是不是跟那个泄露的一样，跟那个泄露的一样的话，应该挺屌。没有这个图案。那批玩那个呀、啊，玩3级的 G5 BST 呀、啊，你们那个东西能够对流是个不的。全对输出就行了，不需要对抗性。你要是有那个朝鲜插件的话，可以对一个。你这一套甚至能够两套缺一，一个对面的红旗。脆皮进来的话，也可以直接缺一，那个3级的 G5 BST。刚学刚学呗。神奇哥，你这个东西不危险才怪，我靠！我不当大哥好多年。我操 Q 内，脸皮你还是 Q 内呀、啊？我这个是这的声音，不一样，没有区别。是谁在看视频？你皮是不是有偷偷在看管理？是的，我在看管理。
好。我还想射机枪呢，怎么这边就冲了？那个东西射不出来的。往左走，往左走，往左走。先射那个机枪，没有完全冲啊。现在没有完全。活动送这个插件。啥？连 AK 都敢冲？你是个什么东西冲啊？哇！转转，哇！转转被转转的转了，转转被转转转了。王牌大对局，我操！你别急嘛！尊者打听一下，尊者打听一下。这没隔出来，这没隔反了，我操！太他妈神奇了。我知道刚刚那没隔反，很傻逼。冲向马克思，我操！对，我看他那个后格，王校的已经砍出来了吗？我直接站点了，反正锁了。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我操！有人在打我的机子。你在射什么、啊？你这他妈射机枪！你在射什么、啊？这他妈在射我！一个零的视频怎么射呀？啊！干了，冲！兄弟们，冲他！后面活了一个，他妈畜生！你们把点拿一下吧。是这边？不、哦，你们把我射下来吗？不是，飞机怎么敢这么飞的？What the fuck? What the fuck was that? Holy shit! 我操他妈，我被卡住了！我操，我上不去。快走！我也卡住了！快走！宝！我操！帮帮我，周哥哥，我被卡住了。隐身了，隐身了，我也没看到。呜呼！我操，好赚！我操，我一格，这么一就过来赚了，好屌啊！啊，完了，他好像跑不掉了，啊，他跑掉了，对面那个马克思是个麻瓜。马克思从那边过来了，我被黑了，打我手上。耶稣要死了。咋了？咋了？咋了？我去射机枪了。哎，你也把实力。好帅的加特林。不好冲。哦。哎，帮我打听一下左边的人，兄弟们，我要死了！你们这么搞了。没血了。他开系统了，无力回转很快。这就是人家的无墙转身。有人去吃一点，把那个点放了。啥？你敢射？你再射个根啊！完了，没区别的吧？哎，我死了，没死了。妈，怎么后面有个马克思啊？补个 N 就死。这个 B 队耐格的，而且还堆挺高。无所谓，你一套恩恨后，他离死他不死死，离死也离死不远。至于吗？没人追他的肯定不死了。
黄鸡落了，黄鸡钻小洞了。嗯，陈壮壮说了呀。要去了，要去往那个世界了。哎，干嘛？倒地了！哎呀，他转呀，他怎么不转？后面可能有个马车刺。哎，马克思在哪儿？钢板都比钢蹦强。感觉不如钢板八十岁。钢板八十岁。你别去空爆幌子吧，哥哥。他死了。这死了。完了，直播断了、你稍微等一下，我打完再给你调回去。主要是我油管也在直播，两个一起播可能有点卡。啊？把油管的关了呗，反正不就是我们。顾哥在油管上。你油管号是哪个？反正追不上，你试试吧。好，谷歌谷神在。你好呀，黄鸡。你好，看你那逼死相就知道是你。谁把我打跪了？啊！我想穿的，结果一个没打到。哇，这个钻！你那个东西穿透的，我操，把我也打跪了。有，不知道。你们打了多少？
对啊。这浪费有什么好练的？那不是把丢垃圾不就行了？没有了。排到人了吗？嗯，怎么了？上战队头东西，一个准头像，为什么？轮子上披一个纸的头像，没有这个图文。那我玩，我要玩，未完成未。能玩几期？啊！我没玩过，加上一把都没玩过。配的好。走了。下一次加上就给了。
教主给三级战甲了。房子都卡了，重新拉一下吧。有人想玩《碧蓝幻想》Relink 吗？有名人还没一号。但是这次好像做的是那种像《最终幻想14》那样的联机游戏，联机打团本那种。但是这次不一样了。他怎么知道自主牌啊？哎呀！哎呀！还没开呢。结果一发现你妈刚那么顺利，我操！我不打，让他打吧。为什么死定了？那敌人 SK 不还跟他抢吗？万一他改了呢？太突然。我。
哎，要开了，那你有什么办法？不开红了，都这样了，还开红，坐牢是吧？那你开吧，我打不了，绿豆只能交给耶稣。逼他幻想，他这个 boss 战好像还挺有意思的，跟机制怪 boss 都有特殊的机制。我们在说你们逼他幻想的那个 boss 战。L01的，有人被射了，谁呀、啊？没人蹲挺好的，拉斯我也打不了，拉斯可以管吗？别的管不了，拉斯可以管。最想行，最想行，行的。哎，他妈又打蹲上了。蹲着，对面是尊享。妈呀，飞起来了！尊享打停了，又打停了，在我脸上，他死了。看后面，看后面。对面有教主，你都在那个顶上，好热啊！哎，干嘛？你这有什么好抢的？我操，差点把我看到了。没事，拉斯洛了。拉斯尊享都落了。我看一下子，好帅的哥，下子没气，打我盾了。开机了，绿豆饼过来了。开机开这么晚，六百还有半小时没了。拉斯，哦，尊享在最远处。谁啊？啊，来吧。他怎么不举盾了？我没气了，耶稣救我，教主落了，完了。被打下来了，死了。哎，完了。这，哇，完了。完了，这没撞出来，这撞歪了，恶心了。现在没撞出来。我操，这里面有个牛头人，好屌啊！这牛头人画个太极，一巴掌拍 boss 30000。你不是轻武选手打一下，刚才100-200的好菜、啊。F 点有人吗？对啊。教主在我脸上，他要飞好像。嗯。
真响，打停了真响，真响，拉斯。中了，那是。其实他们两个打吧，啊，他们有点起不了。我也能拉，我能拉拉四个教主，别的拉不了。我那东西一发四乘二，为什么打不了啊？那这不就打下来了，很快的。我也可以打呀。你隔位不痛，还是有点痛，还是有点痛，它有强连击。接住他。啊，不知道。过来，啥呀？我操！天上飞，他们火了，满火，他们连上。为什么又不出隔板呀？啊，尊享在我脸上。走了，走走走走。我操！我连他六个，也是又是方面六饼。别说，哎，你卖了，完了，死了。他死掉了。B 站好像是 Link 跟怪物猎人一样的感觉，挺好玩的。你要玩那个吗？你后面有个绿豆饼干哦。我在那等人。有好多好多 boss 呀，那是试玩版。给他宰了。没伤害啊，超哥。拉丝。后面来了，教主。他会叫滚的。我操，一个恩格四千五。路人带他，我刷了14万，兄弟们，那叫五次吧，出生就死了，出生就死了。老男人有心爆气流转，好帅呀，老男人。有人想玩避难幻想与 Link 吗？不，我要合购。谁说的？
付费的吧。这游戏感觉是代制作，没有免费的吧？真的是代制作呀，这次。格斗游戏状态。我这是大招好帅呀、啊，斗金的大招。来那个什么，看看满不满意？那个特点码是干嘛的？那个特点码是干嘛的？不要玩星际仓鼠，会让人不信。我们这边合作品卖的还挺贵的。饺子饺子饺饺子包饺子。难道是咱把你家居里哪来二次元啊，爬啊，有人呢，我操，哪来的二次元啊，爬呀爬呀爬呀为什么不跟他们打呀，没人了，不然就那这个点还有谁打吗？看来是四个人。有 A 吗？现在还没带 A。有 A 啊，对面有个。Thank you.
你是二级的一级，一级没有八十多格吧，一级最多76。我一般，对，我一般是63格5，93/7那种。我很急，我是急急国王。又挑，A 点都出来了，兄弟们，咋办？别挑了，就这样吧。万一别是真 A 点呢？你怎么知道？这个真 A 点是不可能立，他是房主，怎么可能真 A 点？这版本2015，行了。杠 AU 的吧？你看是杠 AU 还是什么？操，这样子。三个厉害的，三个厉害的，不想开教主，你开吧。干嘛？不好找。没有啊，怎么可能来这么快？被裁的都是不上班的，都在里面玩，你知道吧？上5天摸鱼4天的，被裁的都是。他们裁了80%的员工嘛，都是那种不上班的，天天过去就是聊骚的，怎么？不是推特，自从推特裁了之后，大伙都发现好像我们就算裁这么多人，好像这个公司也软件也可以正常的运作。那总比付几十倍的员工工资好。好、啊，下了。我操！他妈还被打一下，亏。楼下有个人。有个东西在底下，怪东西。这边少一个人，你们自己稍微看一下吧。拉古斯。嗯。跟那个萨拉过来搞我了，打一下。萨拉不管了吗？你们？两滩红，楼下俩人，我要死了。下路残血了，他死活都不交装，最后一秒钟。那个扎古斯我就不管了，你们自己管吧，没血了，对不对？下路一滴啊，你们先收一下。砍到，哎呀，抓出来了。教主还没死。我还没跳出光，我死了。
还有一个，我是踩了一点，嗯。你猜了，我就蹲点了。这没事，还创了一半关系，好恶心啊 ！A 点 ，A 点那个开的教主，我点不到，是什么错？我觉得你们可以救一下 UA，UA 那个地方很难受。教主左。哎、这波是不是要灭？因为这个人老是保黄，好恶心啊！本来就一打两个黄了，还有他妈一个蓝就过来保的。我先蹲，我先躲起来了。这边两个黄，躲吧躲吧，都太惨了，没得打。嗯，反正你隐身，你待在底下也没人看得见了。对，就是防御的。教主在楼底下。教主上来了，教主上来了。吓人了，吓人了。教主。就是在楼底。完了，为什么都打我呀？我真的这把真的就没得打了，基本上就全都操我，我就跳上去射了一枪，他妈就全都干我来了，受不了。妈，两台他妈飞机轮流撞，我撞一下，你撞一下，人都没了。刚好被别人停了。德塔，德塔。说了双黄好久了，哥哥。对对。这边有个小人飞出去了，不知道飞哪去了。那个小人死了吗？小人把我们 A 点拿了。在楼下蹲着蹲，小人不见了，血包了，吓人了，教主站在那边，啊、哦，在我头上，在我左边在我头上，在我们 B 点的，哎呀，萨拉，你妈的畜生吗？这萨拉是！我快叫他倒了，叫他倒了，杀了就行了，应该杀了，一人一刀，行，可以。萨拉，就是打下萨拉，没滚，萨拉停了，萨拉停了。喂。怎么样？那个黄鸡呢？哦，那小孩现在去哪了吧？叫着啊、哦，在他们家里。OK， 他们有人叫炮击了，叫到我这儿，他不知道我在地底下。操 ！OK， 这边杀了一个，什么东西？杀洛洛。德塔，哎呦！我要死了，我被特萨拉撞死了。
他盾爆了，哎呀，衣服扒了，我应该放那个人，衣服扒了应该打一枪人。后面有一个那个，那个黄进去我们家下包了。对，还有个黄站点呢。他不站点了，现在下包了。德尔塔是站点的。德尔塔他不用拆了，他下包了。不拆了吧？反正无所谓的。不用管，不管。这有个加四，有个加四。南瓜饼。对面黑了，我去楼下杀人。轿子出现了，什么东西？坦克都出来了，我操！坦克射了一下，好恶心。轿子在我脸上，死了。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的。没事。什么币呢？嗯，再闪回来。杀了。那都宇宙啊。野人其实没怪族，其实没怪族，他一直在站点。我103.29的阳光，兄弟们，我好难受啊！我操！我跳上去，那个尊萨拉撞我一下，绿豆饼撞我一下，我人没了，操！被打的嗷嗷叫，他妈的伊索德他妈的这600-500什么东西啊，安全保护措施，紧急出击，是个短片吧我记得，对，没说驾驶员是谁吧，扎古大古三还是大古几？诺顿吧。
我要打 G 七，让我打 G 七。我不打这个图，不打黄，这个图不打了。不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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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，不打。我开始蹲着不动了。教主来了，教主来了，走得有点快。嗯，教主绕远远的了。右山，还有个龙飞好像，啊不是，真想，我得给他们红的，是吧？红了这样吧，只红了最后一个。你们能打赢？真想被红了，真想被红了。你这绕圈绕的好狠啊！你们绕的我都打不到，这黄旗都没。把两枪全带盾上，烦死。什么哎？什么什么什么？完了，打停了，没气了。啊，没气了，没事。那个 B 被我砍了很多伤，你们也打得死。来来来，我动了一下这气，无所谓的。我就在那里。你们摸个点吧，摸个点吧，摸个点。我来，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叫主播说了吧。你们要站 F 点，来来了，你走吧，我听一下，听不到，我操，我这个血量。哎，我就不该出来了。从左边那还能跑回去，我死了，我没格斗霸体的，回家吧。他们占 B 点了，没？没占，他没占点哈，没占点，我下 C 点可以，我下 C 点。B 点有个人在里蹲，不知道这蹲的是个啥。我好像被看到了，还是在站点。
什么我为什么是理想？哦，理想，我理想停那儿，停那儿，停那儿，死了。在那干嘛？哦，那个念了个序列，我这我知道是个教主啊。碰到了，哎，什么东西把我打死了？我死了。太惨了，刚刚没办法。叫炮击，叫炮击，兄弟们，叫炮击，叫炮击。电影好像偷到了，我给他们照一下，我照到拉斯。拉斯，拉斯在我脸上，你们这边是一个，看追枪死了吗？拉斯在水里，加了活一个。他在水里有那个叫什么的别去，他在水里很强。家里活了个亮最厉害的，这脸不是，这脸在你脸上，在你屁股后面，李小林。有个 URN 的，就跟那个刚才又组牌的。啊，他有气啊！我操，我刚才那站着像个麻瓜一样，可没气了。你要从 F 下？吃不了了，随便下吧，18秒。你别下太多。嘿嘿，他妈！我才打了79000。你怎么玩绿豆饼只打81000啊？
不会玩精灵，精灵这种机我真的玩不懂，你这种隐身机真的都不知道怎么打。老六是老六啊，精灵是精灵啊。你要是把老六当精灵，那你怎么不去把 NS 呢？玩 NS。长枪是长枪，老六是老六。嗯。我不打了。主播困困了。没有。第四页要走开。不愧是尊者，